大家好，我是游子。上一集视频我给大家介绍了几款辣条，利润有50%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两款产品，它的利润非常的低，而且我的零售价要比公司给的指导价要低。就是这两款啊酒，一款是红星二锅头，一款是正宗小烧。这两款酒啊，肯定都属于那种比较便宜的酒了。但是我为什么把它的利润给它降低了呢？等一下我再说原因吧。我们先说一下这款正宗小烧，公司给的进货价是7.3块。他给的那种指导价就是建议我们卖9块到10块，但是这款酒我只卖8.5块，利润只有14%。我为什么比公司卖的要便宜呢？给大家留个悬念啊，我等一下再说。这款酒啊，公司的进货价是12，然后呢，我们一般的零售店是卖16，一般大部分的我这种加盟店都是卖16，公司给的指导价也是16，但是这款酒我只卖14，然后利润也只有14%多一点。大家也许可能很好奇，因为我卖东西一般相对啊都是比较贵的，为什么这两款酒反而卖便宜了呢？大家有没有听过那句话，烟酒不离家？因为酒能带动烟的生意，如果这种酒我卖的跟同行都一样的价格，他就可能不认准我的店了，然后呢去哪买都一样嘛，然后顺便买一包烟。因为这两款酒在我们这边特别的畅销，特别的好卖。为什么在我们这边好卖呢？因为我们这边的环境和居住群是以打工为主，都是那种登山人车的，也有就是那种送货的登山人车的厂家厂里面打工的。然后呢就是我们这边也属于那种村嘛，就是它不属于市区，属于是哪里我也搞不清楚，属于一个镇上面的那个村。然后呢就反正这边租房子呢也不贵，就是没有那种市区贵。总之住在这边的人可能都是条件没有住在市区的好，所以喝这种酒的人多。然后这两款酒我故意把它卖便宜点，它就可以带动我饮料的生意，还有后面香烟的生意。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？因为喝这种酒的相对都是做苦力的，就是条件好一点的肯定不会买这种酒喝，都会买相对比较贵的嘛。所以那些啊打工的，就是比较劳累的人群，工作比较辛苦的，他们喝这种酒已经很 OK 了。所以这两款酒啊，我们这边卖的真的是特别的好。我也是动了恻隐之心还是什么，所以说呢我就把这两款酒的价格故意给它降低了。因为香烟我们没有办法降了，因为香烟的利润本来都不一定有14%，所以我就把这两款酒给它降到利润低一点，然后通过这两款酒就是带动一部分人群消费别的。别人一看啊，我这酒啊外面卖9块10块，这款酒外面卖16、17，我只卖14，然后呢这款我只卖8.5块，比外面便宜个5毛，这款酒最少比外面便宜2块，这款酒有可能比外面便宜5毛到1.5块，人家会觉得我这边比较便宜。久而久之，喝这两款酒的人群就会来我店里面比较热，然后呢买酒的时候可能就会买一包烟或者买点饮料，这就能拉动一部分生意。大家能明白我的用意吗？为什么卖那种薯片啊辣条我给它价格拔高点呢？因为买薯片辣条的人都是要么就是小朋友，要么就是女孩子，要么就是年轻人。一般老年人就是做苦力的，就是一般那种做苦力的，他们都不一定舍得买辣条吃了。那辣条因为本来就是挺贵的，所以那种薯片和辣条我都把它利润调到50%。因为这种人群本来就是年轻化，然后呢相对嘛花钱大手大脚，你就不赚他们的钱赚谁的钱？但是这种酒我就不愿意卖高，因为喝这种酒的都是在我感觉都年龄比较大的，就是那种打工比较辛苦的出体力的，所以这种酒我就把它卖的便宜点，也是一种恻隐之心嘛。当然了，说恻隐之心好像显得有点那个啥，但是反正我就是也是好心，我就故意把这个酒降低了。哎呀，哪怕不怎么赚钱，少赚点没关系，然后呢对吧，能吸纳一部分人群，带动店里面整体的利益。不，反正不管怎么样，这两款酒带动了一波人，然后这波人呢又能带动店里面别的一些东西，然后买点饮料啊买点别的啊都能照顾一下生意。所以说酒的生意有的我就会把它价格调低点。所以说开便利店啊或者这种超市，一定要根据你当地的这种市场和环境和居住人群去调价，有些东西是要调高点，但有些东西你真的要降低一点，你这样的话才能互补，你不能所有的东西都贵，那样的话你就店太坑了。有的东西便宜，有的东西贵啊，就是针对不同的人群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如果大家对哪方面有兴趣，记得在评论区留言，我可以拍哪方面内容呢？再重复一下，我可以拍开店、找门店、然后水果店、超市、打工、摆地摊，就是只要是生活这一块的
我能接触到的我都可以拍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我们在不同的城市可以分享不同的一些这种东西吧。下期视频再见吧。